爽滴滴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季宏。其实呢，一直以来都非常喜欢桌游，然后今天非常荣幸的邀请到了呆呆的店长和我们一起拍这个影片，让我们有请呆呆的店长。哎，不要嘛。那其实呢，他们呆呆在每个月都会买一些新的桌游进来给顾客玩的。然后这个月呢，我们的阿玛就买了几个新的桌游要为大家介绍。哎，我们阿玛店长，我们介绍一下。都为了回馈我们的 customer， 所以我们就特地从台湾买一些马来西亚基本上是买不到的游戏。说这个游戏，第一个游戏就是《武林风云录》，说它是属于 RPG game 的，说它的人数上限是2到6，接下来就是这个《遗忘之都》，人数上限就是2到4，对，它是属于重策略游戏，一个叫 Forbidden City， 之后它的游戏人数上限是1到4，游戏名称叫《密涅王》，密涅王没有错，英文叫米喵哇，一共没有错的话。说接下来就是这个名字蛮特别的，真的蛮特别的，它叫做来。巫师，是在中间是巫十五师还是巫师师？还是巫十五师？巫十五师，对，没有错。所以它人数上限是可以去到9个。再接下来就有最后一个，这款游戏呢，它是阵营游戏，所以它的人数上限是3到6。它名字是叫 Vita Moss。对 ，Vita Moss 没有错。所以它其实我试玩过，还是蛮不错玩的游戏来的。非常有意思。对，没有错。然后我们今天呢，在介绍完这五个游戏过后呢，我们打算拍个开箱影片，让大家来看一看这些桌游里面到底会有什么零件。诶，所以今天我们会开箱哪一个？我们开箱这个，这个巫十五师没有错。诶，看起来就是颜色非常的精彩。然后那我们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开箱环节。现在我们要介绍的游戏就是五十五师 ，OK， 人数建议就是至少2到8个人以上，所以 SD 面时间是10分钟左右，建议年龄就是10岁以上。它出版商是台湾的凤凰坊。OK， 所以里面有一本说明书，这里面会有8个不同颜色的角色牌，角色牌还蛮精致的。是厚纸板，就是对它的怪力地真是很不错，真的是很感谢这个出版商来给我们的一个角色，所以这个游戏人数上限可以去到9个。对，我们这个游戏玩家是2到9。现在它的主牌牌组，然后这个上面会有一些什么解释啊？这个上面是它的名字吗？对，这些都是他们的名字，所以下面就是它，下面是它的名字，上面才是它的职业。通常这个游戏它会分为两边，这个是它各自的命生命值、血量，血量没有错，就是说我把你打到变零，就我赢了。所以它的游戏的玩法就是把对方打垮，在15局里面把对方的血量打到比你更少，你就赢了。这也是它的指示物，指示物，对，还有些指示物都是蛮厚板块，也真的很厚哎，这个我觉得关系非常好。这个是武力值，像钻石的感觉。这个就是魔法棒。说到刚才那个，就是关于魔法棒的东西。哇哦，这个是什么？就这样子的，就是说，比如说，你怕担心人家知道你的策略，你可以用这个魔法棒跟他指这东西。这样子，我们用这个策略，然后你也给我知道，要这样子还是不要这样？你认同还是不认同？你怎么跟你讲？因为这卡都很特别耶，这次的卡都很特别，很美。所以它是属于每一个角色的，就是说这个是蓝色，嗯，这是蓝色的。对，它背面是蓝色，所以背面是这个颜色。它正面是它的背面。还有每个角色都有自己的卡组，对，不同的角色有不同的能力之类的。对，没有错。就像这个摸起来的感觉，哇，非常好的怪力的卡，会有这样的触感，应该会很好，会比较安全，就是不会让那个卡坏掉。对，是。通常戴套是比较安全，对，毕竟张套来玩会比较安全，不会这个寿命更久一点。你还记得价钱吗？价钱它是1000台币。你要不要趁机一下讲一下你的那个营业时间？大概的营业时间下午1点到半夜晚上1点。哦，你们每天都有开吗？我们只有星期一没有开，所以我会很喜欢这个游戏。第一是因为它的颜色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颜色其实是不同的魔法师会有不同的颜色。然后据我们的阿玛店长讲，不同的魔法师会有不同的那些 skill。所以看你一个人，你可以玩那么多种魔法师的 skill， 你组合起来又会不一样。这东西，比如说，当我准备好的时候，我要说五四五四，
Okay, 对方还没有准备好，还没有讨论好他的策略的时候，是我可以抽一张牌，这个咒语念完了，念完了过后，只要对方真的还没有策略还没有结束的时候，他就不能打出他的手上的卡牌。我说要比快，对，要比快，越快越好，越快越好，没有错。哦，但是有些东西越快越没有特别好。好，其实呢，这个游戏里面会有一个游戏规则说明书，你只要看到它里面的那些解释呢，基本上你是可以，就是在家里面一个人学会怎么玩这个游戏的。因为它的牌子有游戏故事的解释啊，游戏目标，还有介绍它配件，就确保你的配件是满足这个游戏的，就不会有遗漏之类的。然后还有教你怎么设置这个游戏，然后就是一一介绍这些卡后面的那些意思是什么，然后流程啊，每张卡的介绍啊，都会为你一一的解释。所以我觉得这个规则书是不错的。它还有介绍就是多少个人玩的时候会有多少个组合。哎，我觉得非常好。我的影片来到我的尾声。So, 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见。喜欢我们的影片吗？喜欢的话记得点赞和分享出去哦。别忘记按铃铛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还有 like 我们的 Facebook page。非常欢迎你们留言跟我们交流，我们是宝妹 B， 下个影片见。